哎，妹妹，你平时都咋去学校啊？地铁啊，节能又环保了呀。啊，地铁呀？地铁怎么了？中国地铁全长3266公里，1公里的造价你知道多少吗？多少？6亿。天！世界地铁里程排行前10类城市，中国占了7个。妈呀，没想到我平时的交通工具这么厉害呢！你不知道的还多着呢。在厦门有中国第一条海上地铁，你可以边坐地铁边观赏海洋世界难题，轻轻松松的就解决了。这在重庆有跨坐式单轨地铁，会凌空爬坡，还会90度大转弯，甚至还能魔幻穿墙呢！我的天哪！而且啊，中国最深的地铁站红土地地铁站知道不？相当于31层楼高，人家光那个电扶梯就安了91部啊！我的妈，这比过山车还刺激呢吧？啊，对。还有啊，到了西安，那修地铁的时候可以直接避开地下8米的文物区，把3000年的古墓人家都安排的明明白白的，也厉害呀！而且啊，咱还能打通跨省交通。到了2022年，北京人可以直接坐着地铁去张家口看冬奥会了。我的天，这也太狠了！哎呦，不行，我得上个厕所，快点吃啊！这个正好是我昨天买的心相印云感柔肤卷纸，人家这纸巾啊有4层厚，还有双倍云感立体压花，不含化学粘合胶，自然健康，亲肤也不刺激，而且啊遇水能够溶解，丢进马桶也不用担心堵塞呢。记得买心相印云感系列，逛京东超市，体验生活更多的自然与纯粹。10月8号，心相印 Power 之行，打开京东 APP， 锁定心相印京东自营官方旗舰店，get品牌推荐官白举纲同款好物，更有爆款低至6.6折，下单刮分千万京东赢千元好礼。哎呀，快拿来吧，你逼不住了。哎呀，舒服。哎，面面，你说咱高铁这么厉害，外国人很羡慕吧？那不光是羡慕，近几年新加坡、吉隆坡、莫斯科都用上了中国的技术和设备，接到了世界各地的订单，高达1395笔。哎呀，那基建狂魔的名号可不是闹着玩的。